完蛋了，后门这个地方也漏。吴江怕我2天，傍晚5点终于找到活了。装纸箱货还下个雨，我车厢倒是不漏水，关键现在里边有水，因为昨天晚上我在里边洗澡的。哎，不管它了，到地方扫一扫应该问题不大。下去关个门的功夫，摄像都试完了，真不知道这个天气高栏车的兄弟是怎么干的。装货地距离我45公里，一键出发。我这卡在2个车子中间，出去都不太好出，距离太小了，得摸好几把。技术含量倒是没多少，就是比较烦。也还好，没有想象中的那么麻烦，2把方向成功突围。再见了，帕沃福地。但凡不是最近穷的揭不开锅了，我是真不想走。这个位置太好了，旁边有沙县，有大超市，还有自选快餐。那个自选快餐口味相当不错，我在这边吃2天了。给卡友们留个位置，下次有需要可以到这边来停。苏州的红绿灯太多了，又刚好赶上高峰期，45公里跑了2个多小时，好不容易到地方了，这边场地还有点小，还得倒进去。哎，得注意点，下雨天后视镜有点看不清楚。差不多了，停的靠墙有点近了，我下车都不好下。到仓库借了个拖把跟扫把，把车厢的水扫一下，不然待会纸箱货没法装。昨天就是图省事，但凡洗完澡的时候把水给它清下去，也就没事了。地沟里的水也得用卫生纸给它清干净，哎，多浪费。马上要装的是药品，要求比较严格，不能有一点水。老板娘从仓库给我拉了一坨纸板过来铺车厢。右边飞翼开起来，中门的中间这里漏水，没办法，又把车子调个头开左边飞翼。终于搞定了，费老鼻子劲了。不过前面飞翼缺口处实在是搞不定，下雨会往里渗水，只能先走后边装。快装到前面的时候再给它动一下。完蛋了，后门这个地方也漏。这种情况飞翼肯定是开不了了，现在只有一个办法，就是倒出去调个头再倒进来，从右侧的中门装货。只能这样了啊，没办法了。这样可以了，正好。好的。又是所谓的托盘纸箱货人工叉车装卸，中药饮片。还好它这个位儿比我车厢高，不然今天这个货很有可能装不成。所有的边扣都得给它打上。我的个娘嘞！现在身上是彻底湿透了。这也算是让我体验了一把下雨天开高栏车盖油布的感觉了。哎，现在后边装货是没我啥事了，准备研究一下地图，看看该怎么走啊。这一车是苏州吴中到常州新北，导航显示全程高速走索马里隧道过路费143，这不跟开玩笑一样吗？光一个索马里隧道都不止143，我吃过一次亏，可不能上第2次当。天车也是要明天卸货了，所以我选择走第3条路线，无锡北下高速，然后一路抵到瑶过去。晚上车子少，底路也好跑，浪费不了多长时间。明天常州卸完货了，还得想办法回海宁。给阿丽丽设计马桶纯粹是开玩笑，但她腿没好利索是真的。开高栏爬上爬下的太吃力了，以她目前的情况还玩不转，我得跟她换着开一段时间，等她彻底好利索了再换回来。刚好我也可以借此机会体验一下拆花篮拔了一柱沙绳子盖雨布的感觉。俗话说是骡子是马牵出来溜溜，看看我能不能吃得下来这个苦，能吃下来就换高栏，吃不下来以后老老实实开自己的飞翼，也就不再纠结了。